哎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吴。今天给大家找到一款这个叫磁力提现生成器，它可以自定义生成我们的小游戏或者快手磁力的一个提现截图。它不仅有截图，还有配音、视频等等。我们可以用作于这个朋友圈引流或者一些文案引流，可以使用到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界面。提现出来以后，它是这样的界面。这里的所有的金额、数字，还有这些标配都可以进行更改啊，都可以进行更改，而且还带声音、带特效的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软件是怎么实行的。它是一个安卓操作系统版本啊，只支持手机、电脑，只支持手机使用，不支持电脑使用。电脑可以用模拟器。然后老吴呢，这里用这个模拟器，雷电的模拟器 9.0.78 的一个版本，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我们通过我们的网盘链接可以下载到这个小呆生成器，我们把这个小呆生成器安装包直接拖到这个仓里面就好啊。我这里已经安装好了，安装好以后呢，我们直接打开。第一次登录的时候，它会让你填写你的这个设备解锁码，因为这个每个设备码是不一样的，它对应的解锁码也不一样。然后这里老吴给大家免费的放出来，有需要的啊，等一下可以来联系我。我给你们放这个解锁码，我们解锁完成以后呢，我们看一下这里有几个选项，一个是微信提现啊，一个巨星收益，就是我们快手的一个磁力巨星，一个游戏提现，还有快手的巨星任务等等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微信提现，点开以后呢，我们需要先创建一个数据，什么数据呢？比如我们是某某某公众号给我们打款了，对吧？我们输入金额1998。然后收款的方式，零钱还是钱包还是什么？付款的商家，这些付款的备注，请输入提示语、菜单栏、菜单一，这些都可以进行选择。好以后呢，我们先创建完成啊，付款备注我们必须要填写。好，然后我们选择微信提现，选择预览模式 ，OK， 这里我们就可以进行填写了，就可以进行截图了啊。包括我的账单、支付服务这些都是可以进行更改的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叫巨星收益，巨星收益现在也是用的比较多的，很多现在朋友在做这个快手磁力巨星这个任务嘛，因为本身自己没做到啥收益，然后用这个东西可以进行朋友圈进行去导流啊。我们还是先创建一个数据啊，编辑我们所需要的内容，然后头像也可以进行选择啊。头像一个选择，然后时间留空就不显示。如果说你需要去显示时间，你也可以把你的时间填上就好啊，上午、下午这里都可以。设置好以后呢，我们直接点击这个打勾，然后我们再选择巨星收益，再选择预览模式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就是某某某的磁力巨星平台注册，某某某给我这个提现了多少钱啊，这里都能看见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游戏提现。游戏提现，我们选择这个配置信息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更改我们的这个头像啊。更改头像以后呢，然后我们再来看游戏提现。这里它有几种模块，这种是第一种模块，我们可以输入当前的余额啊，余额我们可以随便输入990，然后提现的百分比我们可以输到20%，这个看个人自己的选择，关数多少关这都可以进行更改。好以后呢，我们还是打勾。好，大家看这里是有这个叫什么背景配音的啊，然后这些都可以，然后选择，我们现在就可以进行录屏。录屏以后呢，我们直接选择这个叫什么立即提现。好，这里我们就可以进行录屏了，然后点击确定，然后这里都可以录屏。好，带特效、带声音、带录屏、带截图都可以。OK， 同时它还包含了其他的一些模板啊，大家可以自行的进行去选择啊，这些包括支付宝的游戏模板，对吧？成语小农家，然后背景图这些大家都可以自行的去创建啊。这个东西用作于引流是非常好用的一款软件。关键点，它现在这个设备码呢是每一个设备码对应的一个这个叫什么解锁码。老吴呢也不可能把所有的设备码都给大家搞出来，然后如果有需要想使用这款软件的，可以直接过来联系老吴啊，老吴直接帮大家解锁就好。如果有需要
详细了解这个实际提现生成器、游戏自定义小游戏提现这个生成器的朋友，等一下老吴会把这个下载的链接会直接放在这个评论区的置顶位置，或者视频的介绍里面，大家复制这个蓝色的网址，在浏览器打开即可下载。有什么不懂的可以点击这个蓝色的字体来提问，随时联系，老吴一直都在这里呢。也希望大家点赞、关注、评论3个6，后期呢还会给大家带来更多的网站项目的思路和一些好用的软件。